小猫。我家楼下有几只小猫，它们没有主人，也没有家，是野猫。野猫吃什么呢？它们吃老鼠吗？是的，它们偶尔吃老鼠，还会吃小鸟。有些好心人会给它们一些食物，尽管它们不洗澡，但是看起来都很干净。该你了，小猫。我家楼下有几只小猫。它们没有主人，也没有家。是野猫。野猫吃什么呢？它们吃老鼠吗？是的，它们偶尔吃老鼠，还会吃小鸟。有些好心人会给它们一些食物，尽管它们不洗澡，但是看起来都很干净。小猫。我家楼下有几只小猫，它们没有主人，也没有家，是野猫。野猫吃什么呢？它们吃老鼠吗？是的，它们偶尔吃老鼠，还会吃小鸟。有些好心人会给它们一些食物，尽管它们不洗澡，但是看起来都很干净。小猫。我家楼下有几只小猫，它们没有主人，也没有家，是野猫。野猫吃什么呢？它们吃老鼠吗？是的，它们偶尔吃老鼠，还会吃小鸟。有些好心人会给它们一些食物，尽管它们不洗澡，但是看起来都很干净。小猫。我家楼下有几只小猫，它们没有主人，也没有家，是野猫。野猫吃什么呢？它们吃老鼠吗？是的，它们偶尔吃老鼠，还会吃小鸟。
有些好心人会给他们一些食物。尽管他们不洗澡，但是看起来都很干净。该你了。